土号啊！哎呀，好可怜呀、好可爱呀、不能这么说。好可爱嘛！你看它倒挺精明，它藏下边儿。来，我看看你是个公的，是个母的。哎呦，跑了！来个公的，来个母的。他们都知道自己要被吃，所以这样。怪可怜的，我不想吃了。这个都腿都断了，腿断了，可能已经不活着了。不活着了。哎呀，活着呢！哎呀，活着呢，这么坚强啊！要不然给他个痛快吧。行，咱也不吃腿儿，反正。哎呀，这好可怜，要不然给你个痛快。哎呀，真是，哎，少儿不宜呀、哎呀，是个母的。哦！哪呢？看哪在掉那个笼里头了，我钻出去了。哦，这个是生蚝。哦，这是螃蟹有蒸好的，那咱费劲巴拉的上那儿去挑了半天。